在我们所看的很多古装电视剧当中啊，不论是后宫争斗还是江湖仇杀，如果我们注意的话，会有一个情节就是下毒。而古人下毒啊，经常会用一种毒药，我可能还不说出名字，大家就知道了，那就是古代毒药界最著名的网红级别的毒药鹤顶红。比方说我们如果看宫斗剧的话啊，后宫里有谁看谁不顺眼，哎，就偷偷在这个人的食物里下上鹤顶红。朝堂上呢，皇帝看谁不顺眼，哎，给这个罪臣也下了一碗酒，那酒里面放的也可能是鹤顶红。就连潘金莲都是用鹤顶红谋杀的自己的老公武大郎。所以你看，无论是朝廷之上还是江湖之下，鹤顶红都成了居家旅行杀人灭口的必备良药。那么这么厉害的一味毒药鹤顶红，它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呢？其实呢，说起来也很简单，看上去鹤顶红三个字非常的有意思啊，有感觉，实际上它的俗称每个人都知道，就是砒霜。从化学角度来讲呢，就是叫不纯的三氧化二砷。或许你又会问啊，砒霜可是白色的呀，可是为什么古人要叫它鹤顶红呢？那是因为在古代，人们认为红色代表着危险。可偏偏砒霜这种剧毒呢，它像面粉一样，它虽然是白色的，为了让其他人意识到它的厉害，才想出了一个带红的名字来命名，就叫它鹤顶红。所以号称古代第一剧毒的鹤顶红，实际上就是我们现代人眼中的化学物品砷。大家在知道后啊，有没有觉得十分有趣呢？那么下周一我们就会给大家带来一本专门解读世界上最致命的毒药历史的书籍，叫做《致命元素》。致命元素的这本书的作者叫做约翰 M 斯利，他曾经在伦敦大学从事化学的研究和教学工作，现在呢也是英国剑桥大学化学系的驻校科学作家。在这本致命元素里面，作者将会给大家介绍啊，汞、砷、锑、铅、钌这五种元素的化学性状。而且除此之外，他还专门详细的挖掘了他们在历史当中这些毒药扮演的角色，从拿破仑、贝多芬的死亡到罗马帝国的颠覆，哎，其实这些历史事件的背后竟然都有这些致命元素的影子。而借助最新的科学技术啊，我们也可以在这些事件当中发现前人所无法发现的历史真相。那么周二我们会继续给大家推荐一本育儿类的书籍，叫做《孩子分心这样教》。我相信很多家长都有这样的经历啊，孩子在书桌前面虽然待了很长时间，哎，可是搞半天只做了几道题目，一会儿要喝水啦，一会儿要出去吃零食啊，一会儿要小便呢，就是各种静不下心来做作业。所以尽管很多小朋友平时在学习上看似花了不少的时间和精力，但其实成绩和效果都非常一般。说到底，这是因为我们的孩子在学习的时候，他的注意力无法集中，老是分心，那他当然很难将学到的知识消化和巩固了。那我们的父母应该如何帮助孩子改掉分心的坏毛病呢？那别着急，下周二我们就要为你来推荐这样一本书，来帮助你解决这个问题。本书的作者呢，是儿童心理教育方面的专家，其中芮彩琴老师呢是国家心理督导师，他有20年的从业经历，对如何提升儿童的注意力有了深入的实践和研究。另一位作者呢，玲玲也是儿童的心理治疗师，专门从事儿童行为问题和专注力的干预工作。那这两位作者呢，经常和注意力不集中容易分心的小朋友打交道，本书就是他们历时五年从上万个实践案例当中所总结出来的经验和实际的行动方案。我个人觉得呢，这本书可能不仅仅限于我们的小朋友可以看，家长可以看，还有很多大人其实在现实生活当中也是很经常分心不能聚焦的，说不定也可以得到一定的借鉴。那说完孩子，我们还要来讲讲西方哲学。大家都知道，古希腊是欧洲文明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发源地，这里呢曾经出现了非常伟大的哲学家，其中对后世影响最大的就是所谓古希腊三贤啊，我们的读者都知道，就是苏格拉底、柏拉图和亚里士多德。这三个人的关系啊，苏格拉底是柏拉图的老师，柏拉图呢又是亚里士多德的老师，所以这三人取得了古希腊最耀眼的思想成就。而从这三个人的关系当中，我们也可以了解到，如果你想根本性的了解古希腊哲学，苏格拉底是你绕不过去的一个人。
他在欧洲的地位就好比孔子在中国的地位，所以他被誉为古希腊的哲学之圣，西方哲学的奠基人。可是苏格拉底究竟是一个怎样的人呢？他的思想对后世又产生怎样的深远的影响呢？周三我们就要从英国牛津大学的研究员、哲学讲师克里斯托夫·泰勒写的这本《解读苏格拉底》来回答这些问题。当我们在看这些历史传记类的图书的时候，我们大家是不是会和我一样有一个疑问，就是历史到底有什么用？我们在书上所看到的历史到底是历史学家重建还原真相的呢，还是很可能一大部分是在虚构的呢？那么下周四我们同样要给大家推荐一本牛津通识作品，叫做《历史之源》，它的作者是英国叫东安格利亚大学的历史系讲师阿诺德。这本书呢，向我们讲述了人类与历史之间的关系，以及历史作为一门学科它到底是怎么发展到今天的。通过一系列具体的案例，作者向我们揭示了研究历史和理解历史的正确方法。所以当我们有疑问，历史除了带来乐趣和作为思考的工具到底有什么用呢，我们可以在这本书中找出一个合适的答案。比方说这本书就说，他说当某些独断论者声称这就是唯一的行为过程，或者事情一直以来就是这样的时候，历史其实允许我们提出异议，允许我们指出总是存在许多种行为的过程，总是存在许多种存在的方式，也就是说历史本质上是为我们提供了拒绝服从的工具。这个观点我不知道我们以前有没有想过，那么读过这本书也许可以给你带来看待历史的新视角。周五我们还会为大家带来另一本牛津通识的读物，也是国际移民问题专家叫做哈利德科泽写的一本书《国际移民》。这本书是2010年写下的，那个时候啊，全世界的国际移民的总数已经达到了2亿。毫无疑问，这么大规模的人口流动已经足以改变每个人的生活。而且在很多人心里啊，国际移民往往伴随着一系列的问题，比如非法移民的存在对主权国家的边境来说就是一种巨大的冲击，而大量外来移民的涌入也会造成新的社会团体以及各种各样的人群和种族之间的冲突，所以时间一长移民问题就越发的敏感，也越来越容易引起争论。那这本书就是讨论三个重点内容，第一，什么是国际移民，第二，国际移民对世界会有哪些影响，第三，国际移民的发展趋势，来给我们大家来讲述国际移民带来的各种问题。周六我们会给大家推荐一本文学的经典巨作，叫做《白噪音》。这本书的作者德里罗，是美国当代公认的最伟大的作家之一，也是诺贝尔文学奖的热门候选人。美国文学界的一位大牛，哈佛大学教授哈罗德·布罗姆就曾经说过，他说当代美国最杰出的小说家一共有四个，其中一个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个德里罗。而《白噪音》这本书呢，是德里罗最重要最具代表性的一部作品，这本书出版于1985年，第二年就获得了美国国家图书奖。这本书啊，提到的一系列的环境灾难、后工业文明，就像是21世纪的预言一样精准直接。小说的主人公呢，是一个典型的美国中产阶级，生活得很不错，但是呢，经常害怕死亡啊，仿佛在哪里都能看到死亡的影子。因此这本书还有一个名字，叫做《美国死亡之书》。那么所谓的死亡之书究竟写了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为什么衣食无忧的美国中产阶级会如此的害怕死亡呢？我们回到小说的标题《白噪音》，这“白噪音”三个字又有什么样的寓意呢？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就和我们一起期待周六关于这本书的解读吧。好，下周上线的书籍预告呢，我们就说到这里。你有哪些特别喜欢的书想让我们进行讲解，也欢迎在我们的下方评论区进行留言分享，说不定下次我就会推荐你给我们推荐的这本书。谢谢大家。